现在我们木门的工艺有非常的多。首先我们不说材质，当然里面的材质也有 N 多种，就是我们靠自己去鉴别。然后我们说到它的工艺，像这种是属于消声静音门的这种工艺，它专门用专用的机器把里面全部打了这种镂空，然后使声音进去里面，在里面产生一个折射，而从小减少了这个噪音的这个传入。所以说这种门在工艺上比我们传统的实木门的价格要高上150块钱，也就是它这个工艺要求它不一样，其实它是一根一根这个木料把它拼接而成的，然后两面贴上了这个碳金板的这种木饰面，贴好了以后，然后进行边上的封边，就出来了一款这个超级静音门。其实这种工艺也是受到了一种物理学的这个所导入吧，因为我们在初中物理当中我们都学过，我们声音进入到这种折射到里面去，它就会产生在里面起到一种消声的作用，从而减轻了这个声音直接穿透，这是其一。然后其二是因为它整个门板全部这种做了一个镂空以后，或者有的是直接把它这里面缝隙里面填入了这个静音棉，整体门的重量相对于来减轻了，然后关上门，其实它对这个门的门角是做了一个减负的这种工艺。好了，感谢你的收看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